学生莫忘大狗抱。锦囊带着决心单，凌波微步该闪就闪。耶呦耶呦，就算得了倚天剑，身怀降龙十八掌，也别硬闯龙门客栈。耶呦耶呦，科学电台是杨过，最好就别扮演小龙女，免得只等来一场伤心。不要浪费蝴蝶，就要吹一条绿，唱完就能变情侣，哪里还留星辰掉下雨，千万要小心一片真心变成了线上游戏。下女人都请注意，爱情江湖多危机，面对敌人要冷静。耶呦耶呦，甜言蜜语多动听，变成暗器就致命，身边埋伏的丛林，不要随便轻易动凡心。什么张无忌就是来自武当或少林，也许他早就生命浪迹，好多红颜知己拥有光芒人气，技术进化成简讯。Thank you.
要敢做敢放。